平君，师傅你来了。刚才是不是看到大气了？他从警察局里出来了。啊，他刚才到我这儿来了。可我一看见他，他就跑了。难怪了，刚才我看他趴在墙角那儿哭。真的？好事，林娟，这是好事，这表示他。 他在警察局里边，突然间发现自己为什么那么快就放了他，他知道是你做的，他心开始动摇了，哎，他开始往好处想了，他开始感觉到他妈妈对他那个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让他来，他哭让他哭，他哭一次，他心里就明白一次，哭一次他的矛盾就少一次，太好了，这母子真情的力量还是最大的，你放心吧，他一定回到你身边的，我最近就在琢磨呢。 为什么他会对莹莹这么好啊？借钱给莹莹是吧？然后他还把条子拿给你，让你来告诉我莹莹的事儿，因为他感觉到了，他关心莹莹就好像关心你，他感觉到他对莹莹好，他就好像就对他妈妈好，你说是这一仗吗？老傅，你这么说，我心里觉得好温暖啊。所以他越这样想，他就越。 不甘心他当时听到王德才讲当年的车祸是那么回事，他就越不想相信王德才的话，他越不认为王德才讲的那个人就是你。可为什么他一看见我就要跑呢？给他点时间吧，啊！可我天天都在想他，有时候睡觉都会惊醒。我懂，但是你还是不能这样，为了你自个儿身体嘛，你要放下一点。 你要轻松一点，要不然你会顶不住。等他自个儿他会想明白，这事儿我觉得有希望。他越想就越觉得最关心他的是你，最疼他的、最爱他的是你，那他就明白了，就回来了嘛。知道了。你今天来干嘛了？嗨，你看我这都忘了。来来来，你看我给你带来什么东西了。 叉叉，嗯，啊，嘿嘿，红烧排骨。哎，应娟啊，看到你笑，就好像看到幸福的东西。哎，哎，这个，你除了红烧排骨之外，你还喜欢吃点别的什么没有？也许是人瘦吧，我就喜欢吃排骨，红烧的、清蒸的，你怎么做我都喜欢吃。 还喜欢一点别的什么没有？啊？他喜欢听你唱京戏。因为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，我的情不变，我的爱不变，情。 遇到什么不高兴的事儿？你跟我说。想你阿姨，就下午去看她，就看你阿姨一个人站在风里头，发愣。她心里面一定很苦，我就巴不得她能一个人找个地方痛哭。我知道，爸爸。 我知道你也在思念着阿姨，你无时无刻不在想念着她，而且想的还不轻。想归想，可是一个母亲爱儿子那感觉，肯定要超过对老伴儿的。哎呀，爸爸，有些事儿我到现在才明白，你说人与人之间什么最重要？不是金钱，不是利益，是感情。 那个时候，我妈她就是不珍惜你们的感情，结果怎么样呢？结果后悔的没处说。我那个时候也混，傻，对付你，对付阿姨，对付大齐，结果没想到。
阿姨她不但不跟我计较，而且她还处处让着我，处处呵护着我，还舍身救过我的命。哎呀，你再说大气吧，大气在家的时候，我一看见他都觉得烦，我一看见他就想跟他吵，跟他过脸。可是他走了以后呢，才发现其实大气对我挺好的。那天我躺在救护车上，我就听见大气跟我说：“莹莹，你要坚持住，你一定要坚持住，你要挺过去。”当时觉得好温暖啊，好安全。你说一个跟你没有任何血缘关系的人，他可以让你这样感动，为什么呀？感情啊，有感情啊。爸爸亲眼看着我女儿长大，亲耳听到我女儿长大，爸爸替你高兴，替我们大家高兴，我女儿长大。比那传教士说的还好。哎呀，你的阿姨吧，这样对我好。我跟你阿姨，这样你甭管了，只要看到你懂事，我就高兴。我跟你阿姨的感情深着，咱们俩是500年以前就注定的姻缘。这姻缘跑不掉的，我就等他，他跑不了，我非等到他不可。你干嘛要等呢？干嘛要等啊？明天我就去找大气去，我劝他去跟阿姨和好。你说他跟阿姨和好了，那你跟阿姨不就能在一块了吗？你跟阿姨在一块了，那咱们全家人都又在一块了，多好啊！这事交给我了。这边。大气，你怎么能住这种地方呢？这什么鬼地方呀？那我应该住哪儿呢？大宾馆啊！你别忘了，这边我可是无业游民啊！我同学能够收留我住在这个地方，我已经很知足了，不错了。哎，什么呀？这是咖啡，这是一些零食。你怎么突然想起送我东西来了？哎呀，你都救了我两次了，还买这么点东西，你不嫌我寒碜，就不错了。别跟我兜圈子，有话就直说吧。大气，你就跟阿姨和好吧。现在连我都念着阿姨的好。难道你就一点都不念吗？阿姨她多疼你啊，她对你多好啊，有时候连我都嫉妒。你也挺好的，就是不会劝人。你难道没有看出来我到底是怎么想的吗？我还真没想出来。你是不是觉得我特笨啊？我自己也觉得我自己特别笨，但是我最先想到的就是这个事儿，我觉得最可惜的也是这个事儿。你不知道阿姨可想你了，我听我爸说，有时候她想你想得直哭。大气，难过了吧？我知道你心里肯定特别难过。丽儿，你知道她丈夫是怎么被冤枉的？要了命了，这有什么关系呢？她丈夫又没有想过要害死你爸你妈，她丈夫自己不也没了吗？阿姨不是也失去自己最亲的人了吗？她丈夫别跟我说她丈夫死了，我就是问她丈夫怎么是被冤枉的，你知道就告诉我，你不知道。我不知道，你不要你那个妈了。大气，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你别破坏你在我心里树立光辉形象啊。再问的话，我连我自己都不知道，我还要不要我自己了？行，你就钻你的牛角尖吧，早晚有一天你一头铁疙瘩。我走了。
朱大奇这个人这么轴啊！哎呀，朱大奇，你就往牛角尖里钻吧，你就钻死吧！我就不信这世上还真有换不回的人。这孩子他是哪根筋拧错了？没法卖。老师傅，您这房子也就值这个数，20万。20万没法谈。您想要多少？给您20万就不错了。您请，我没法卖了。老爷们，那您再考虑。我不考虑，您赶快走，赶快走。天哪，20万，多少年以前买这20万，现在还20万，这太狠了。老板娘，我什么都可以干的，真的，我不怕吃苦，也不怕受累，公司也无所谓，你让我试一试行不行？求求你了。不行，我们这暂时不缺人，你到别处去看看吧。哎，老板娘，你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暂时还不缺人，你到别的地方看一下。真不缺人啊？是的。不好意思，怪了，怎么都不缺人呢？哎呦，这怎么办呢？小伙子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当然记得。是你的孙女儿没让我考上工程，也是你的孙女儿让我丢了洗车厂的工作，我怎么会不记得呢？我再见。哎，我说啊，你这房子就值25万。哎呦，说你们都商量好的是吧？哎，那不能。多少年以前我买就20万呢，那现在要卖您至少也得要30万呢。30万？嗯，30万。行，30万就30万，这房子我要了。什么时候办手续？等我女儿回来再说吧，还没跟她商量一下，我要跟她商量商量。你等我电话吧。哎，好。这是我的名片，你决定了以后再给我打电话好吗？嗯，就这样。好好好好，再见啊。王信啊，我看见那小伙子了。哪个小伙子？就是你冤枉人家偷了你钱包的那个朱大器。哦，王信啊，爷爷和你说过，那是个挺不错的小伙子，咱们冤枉了人家，把人家的工作都弄丢了。工作丢了，听说就是因为钱包的事儿，让洗车公司给开除了。王鑫，咱不能冤枉了人，就像没事似的。咱们一定要去向朱大奇道个歉。我刚才去物业上，找了我那个朋友的儿子，就是这个小区物业上的经理。他说正好有个保安的位置空着，可以让朱大奇马上就来上班。好，好，好，我一会儿就去找他。我向他道歉，并且请他到小区来工作。对了，爷爷，大气他现在人在哪？我怎么找到他？我在职介所记了他的地址和联系电话。职介所？爷爷，你到职介所干什么呀？我想雇个保姆。我可不忍心我孙女飞回来以后再擦地板、做饭、洗衣裳。爷爷，你就不用找保姆了，我愿意伺候爷爷。爷爷这不是也没找到吗？保姆不找了，朱大器可一定得找。啊，给你。
怎么都行。是是是，啊对，我本地人。对，哎，这也没错。啊行，那我就见一面，好吧？啊，好好好，那谢谢。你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有事吗？爷爷是从直接所拿到你的地址的。王考官，那偷你钱包的人不是已经找到了吗？你还找我来干什么呀？我是来向你道歉的，因为害你丢了工作，所以心里挺难受的。我想。王考官，你别再这猫哭耗子假慈悲了，行不行？我求求你了，我，你看我现在都成什么样子了？朱大器，我们就不能好好说话吗？不能。我跟谁都行，但就跟你不行。王考官，我现在我一见到你我就害怕，我抵触心理，我得恐惧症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浑身现在我都哆嗦，一见你我浑身冒冷汗的，后边全湿了都已经。我求求你了，行，你别吓我了，你赶紧走吧，好吗？我求你了。爸，干脆我去开出租车算了。开出租车呀。这事我已经打听过了，只要咱们有一辆车，马上就可以上路开工。咱商量商量买车的事。不，怎么突然间，开出租车去了，啊？还要买车？哎呀，不是突然间，这事我想了好久了。我要再有个工作的话，那我就成待业青年了。那好吧，既然你都已经考虑的这么周全，也打听过了，那我支持女儿，咱们买车。啊？真的？那不买那怎么办呢？我估摸着一辆车10万块钱够了吧？嗯，差不多。咱们去哪儿弄10万块钱啊？就是啊，咱们去哪儿弄10万块钱呢？所以得想办法呀。啊，我看你这买车的事儿呢，暂时停一下。我想跟你先谈谈阿姨的事儿。阿姨，阿姨怎么了？啊，莹莹。你觉得你阿姨这个人，算不算是一个好阿姨啊？当然了。啊，那你同不同意爸爸尽快的跟阿姨复婚呢？那还用说吗？不光我赞成你跟阿姨复婚，就连我妈跟黄叔叔都赞成你们俩尽快复婚。全世界的人，但凡知道你跟阿姨的事儿，都会举双手双脚赞成你们俩尽快复婚。这事儿你就别想了，我也看出来，你就跟我阿姨在一起才快活。咱们将复婚进行到底，早晚的事儿，别想。爸爸不能不多想啊，啊，我知道你们几个人都明里头暗里头都在帮我的忙，可是关键是大气那孩子，大气如果不把他的事儿圆满解决的话，你阿姨不会答应跟我复婚的。我看这婚可能一辈子都护不了了。怎么护法啊？阿姨现在一个月挣多少钱？就凭那点工资，哎呦，20万呢，一辈子都还不了啊！85岁咱们再复婚吧。那哪成啊？你说怎么办？怎么样？找到朱大器了？怎么了？你怎么不和爷爷说话？是不是碰钉子了？爷爷，我说这人没素质，你就不相信？我好心好意找到他那又乱又破的地儿，话还没说几句就挨他一顿骂，他还说我猫哭耗子假慈悲。爷爷，反正我以后不想再见到他了。我们现在心意已到，我劝你啊，以后还是少管朱大器的事了，免得惹一身嫌弃。哼，他这个人性格太偏执，我看他连保安的工作也未必能胜任。人谁还没点个性嘛？咱们不能因为碰到点小事就把人看成扁的。是因为咱们的错，才让人家孩子连工作都没了的。你不愿意再去见他，爷爷我去见他，
你看看我老头子有没有这个本事，把他带到小区来。爷爷，你把朱大器的地址给我。卖房子不容易，买房子人都精明的。这30万呢，干什么用呢？20万替你阿姨把账还了，把她心里头沉甸甸那事儿解决了，然后另外10万跟你买辆车，你看怎么样？卖了房子，咱们住哪儿啊？这房子我从小住到大，我有感情，我不舍得。卖什么也，你卖什么也不能卖房子，要不咱俩卖血得了。嗨。不卖房子解决不了问题，咱们可以租房子啊，租一个小房子暂时住着，那么将来爸爸或者是你，咱们一块儿好好干活攒钱啊，这个将来再买个新房子。现在挣钱多不容易啊，什么时候才能挣着钱再去买一个房子啊？再说你跟阿姨复婚，你们俩又去住窝棚吗？那你就别买车了，你换个别的工作做，你说呢？我除了开车，我没别的可做。我想开车。那还有什么好说的，丫头？说来说去，只有华山自古一条路，干。咱们好好干，是吧，孩子？你看爸爸的身体啊，虽然不如年轻人这么好了，但是我是劳碌命一条，我还能撑几年没问题。我相信将来一定攒得出钱来。哎，什么事儿不是从零开始发展到大的，是不是？好好干，好好干，将来说不定爸爸还真能开个啤酒屋呢。咱们有了啤酒屋之后再发展，再攒钱攒钱，将来真能买个小洋房了呢。电视上不是经常说吗？只要有梦就能成真，多动人呢。我这么大年纪，不知道是不是该做这种买房的梦就是了。哎，不做梦了啊！只要咱们肯吃苦，肯花力气，你少让爸爸操点心，时间到了，咱们就能有房子。定了，卖房子。啊，丫头，不这么决定也不行啊！你看，你买车是一个坎儿，阿姨要还钱是一个坎儿。这都需要卖了房子才能解决呀，而且这两件事儿都不能拖，咱们是用卖房子来换时间，用时间将来再把房子换回来。丫头，就这事儿，爸爸不能不先跟你商量一下，我怕你不乐意。你看这30万里头，阿姨用掉2/3，你只用了1/3，你会不会不乐意呀？觉得你挺可怜的，你没办法呀，阿姨这事不能拖，我又着急着上路，谁让咱们没钱呢？阿姨救过我，是阿姨给了我第二次生命，你跟阿姨都是这个世界上最疼我的人。过去我太懂事儿，现在我长大了，也该懂点事儿了。你放心，那个咱们那公司挺安全的。车与车之间都是无线电互联，看累了呢就歇一会儿，歇好了再开。剩余的时间呢，我还想去参加2008年的奥运会的帆船比赛呢。啊？是比赛城市的义工团，我是做义工。哦，听起来不错，听起来不错。哎，我要是英文好一点的话，我都希望跟你一块儿去。你别笑了，你越笑我越想哭。姐，
我这样叫你行吗？我正要出门呢。我就说几句话，就几句。我知道你为啥把工作丢了，我老头子心里不是滋味儿。这事儿都是我们的错，我们弄错的就得纠正，就得想办法弥补。我这回来找你，就是想请你去我们小区当保安。这事儿我都跟小区的物业经理说好了，工资肯定比你洗车公司挣得多。小伙子，其实那天我一见你就知道你是个好小伙子，你孝顺，你疼妈妈，你心眼好，一切都是我们的不是，是我们冤枉了你。冤枉我的是你的孙女，你孙女不光冤枉了我，还毁了我的前程，知道吗？这些事儿都是让人心痛和遗憾的，所以怎么说我也得来找你，怎么说我也得请求你的原谅，想办法弥补你的损失。老爷子，算了吧，高兴是高兴，您是您，你好意我领了。哎，小伙子，我话还没说完呢，我请你再留几步。你看我70多岁的老头子，来找你一趟也不容易，找着你就更不容易。你听我把话说完了，不行吗？您别说了，我不想听。怎么了，朱大器？你跟我老头子也要较劲吗？我都跟你说了那么些好话了，你要是条汉子，就别没完没了的计较过去的事儿。你要是个大男人，就来得宽容些、大度些。你看看，你站着也顶天立地的，就别把自己朝那矮人堆里堆。你这副冷面孔，该去朝着不讲理的人去冷。我告诉你，小伙子，我老头子把你看成个好小伙子，才大老远的跑来找你。你要说你自己不是好小伙，我马上就走，你想怎么办就怎么办吧。你要觉得我还不够真诚，我就再真诚了点儿。我这里再向你道声歉，再向你赔个罪。你要是觉得我孙女冤枉你冤枉得很了，或者得罪你得罪得过了，我就把孙女叫来，我当着你的面我夯她几棍子。你要是真愿意这样，我保证夯她，我绝不是说着玩的。可你要是觉得还愿意给我老头子这个面子，你现在就跟着我走，两条路你自个儿选吧。行，我去。这就对了，我说你是个好孩子嘛。走，咱们爷俩一块走。爷爷我可不愿意让你跟我在后面当尾巴，你得当先锋才是啊。走，来，您慢点。哎，好。有事儿，我想求你答应我一件事儿。哼，又求我什么事儿？我当然得求你了，而且你必须答应。说吧，你和我爸复婚的事儿。哎呀，阿姨，我跟我爸商量了，我们打算把房子卖了。哎，你听我说呀，把房子卖了，然后把钱全部还给大气。你不许不答应。阿姨，你就答应了吧。你看我为了这事儿专门来求你，你可不能让我失望呀。而且我爸说了，剩下的钱他给我买辆车，你要是不答应的话，我车也泡汤了。就为你的车呀？哎呀，不是，不全是为了我的车。阿姨，你就答应了吧，你就是个活菩萨，你就成全了我爸，成全了我吧。咱们把房子卖了，把钱还给大庆，你跟我爸立马就复婚，然后咱们全家人出去租一个房子。你将来有了钱，咱们再去买个大房子。我跟我爸说了。
我们一起努力，将来最起码得混一个带落地窗的大房子。我们全家人一起努力，所以买新房子成为我们家最美丽的愿望。这是我年轻时候的照片。爷爷，你以前还当过警察啊？是啊，我可是个老交警了。我从一工作就当交警，一直干到了退休。我说，我一见您觉得您跟其他老爷子不太一样，气质特别特别好。哎，来，这边坐，大齐。好，拿着。好，谢谢。阿七，网上这份工作你还满意吗？挺满意的。工资啊待遇都比我在汽车美容公司好多了。谢谢爷爷。别客气。哎，爷爷，你孙女没在啊？她可能去菜市场了。哦。怎么？啊，没什么。那我一会儿就回去了。怕遇到王兴啊，尴尬就这一回，以后常来常往了，说不定两个人还成了好朋友呢。我这个孙女儿是个苦命的孩子，她从小就没妈妈，是我和她爸爸把她带大的。她爸爸是个军人，不久前去非洲参加了维和部队。我一个人在家住，王兴不放心，就让我搬到他家来住了。你懂得什么叫感情吗？你把我的事情回去告诉妈妈，她绝对不会像你一样这么无情无义的。做你的母亲真的很不幸，你知道吗？爷爷，我回来了。这两个孩子都愣什么呢？以后就都是朋友了。姐，你看，王兴知道你要到家里来，立刻就去了菜市场，还买了什么鱼？鲅鱼。哦，对对对，鲅鱼。大齐，晚上咱们在家吃鲅鱼，不许走，啊？那我去做饭了。好，我帮你。嗯。好，你甭管了。哎，爷爷，你可真有本事，能让大齐立刻冰释前嫌，还把他请到家里来。不是因为爷爷有本事，是因为大齐这孩子本质好。嗯，明娟。你看我这心有灵犀犀不犀？我就知道咱们今儿会见面，找我什么事儿？我就跟你说一句话。嗯。你家的房子不能卖。哟。莹莹告诉你的。
你要是把房子卖了，复婚的事儿我也不答应你。你怎么就不懂我的心呢？你把房子卖了，不是连住的地方都没有了吗？哎，你干嘛非要这么想呢？你说，你为什么不让我跟你一块分担一点什么吗？就算你让我不要管，好，我不管了，我也轻松不起来。就算给我个自尊吧，我不想说话不算数。你最了解我了，你说过我心里很苦，这话没错。自从离开你和大齐，我心里没一天是好受的。我知道，要是和你在一起，大齐带给我的那些痛苦会减轻很多。可我不想我自己爱的男人跟我一起受苦，所以你就等着我，把我自己那桩心事了了吧。到时候你就是不请我，我自己也会回去的。可是你想过没有，大齐会不会要那钱？就算他要了，他那个心结就没了吗？大齐的心理变化转变到什么态度，这才是关键。我愿意等他转变，就等着吧。今天找你来就是一个意思，别把房子卖了。哎呦，你要我说什么好啊？你什么都别说，你就说我听你的应娟，房子不卖了，行不行？你说这句话，我今天就能睡个好觉了。好，应娟，我答应你，房子不卖了，听你的。可是以后你要答应我，咱们俩要合在一块儿想办法挣钱。怎么了呀，宝贝儿啊！一进门就唉声叹气的，怎么了？啊，那个房子阿姨高低不让卖。妈，你说我是不是应该去劝劝阿姨啊？这下好了，我连车都买不成了。早说晚说，那不是一样的呀？你爸爸为了把大齐这个钱还上，家里那点家产也都搭进去了。那罗英娟阿姨肯定是不愿意的呀，她不是那种自私的人。妈，我连做梦都想有辆车，这回完了，没戏了。谁说没戏了啊？怎么会没戏呢？莹莹，叔叔，找你妈妈呀。莹莹啊，咱们给莹莹买辆车。啊？不行，叔叔，我怎么能让你花钱给我买车呢？再说买一辆车要十好几万呢，不行，绝对不行。那要是叔叔愿意呢？我不会是在做梦吧？莹莹，明天一早，叔叔带你去买车。真的？莹莹，天哪，太高兴了！瞧你们娘俩。家就好像一条船，不论是遇到惊涛骇浪还是暗流险滩，都要和和谐谐的同舟共济。开船喽！有一天我遇见了幸福，他的样子在你眼睛深处那么温柔。
一样无辜，我会将她好好保护。我不会再错过我的幸福，我会把她守在心灵深处，那么柔软又模糊，像个孩子一样无辜，我会将她好好保护。我要的幸福让你不再孤独，那些你拥有的会永远停住，想给你幸福让你不再迷路，那些美好快乐身边留住。吃饭喽，黑嫂嫂我不会再错过我的幸福，我会把它守在心灵深处，那么柔软又模糊，像个孩子一样无辜，我会将它好好保护。我要的幸福让你不再孤独，那些你拥有的会永远停住，想给你幸福。